最近疫情阁开始紧张，讲市政府和一间活动体感健身的平台合作，结合 AI 和 AR 技术推出 APP， 提供亲子无同的运动体验。把你的健身房带着走的一种 UniGym， 是我们所培养出来的智慧城乡的一个 program。UniGym 的这个 app 可以跟基本上有互动，那真的很棒哦。那我们希望大家多运动。那因为尤其是在 COVID-19 的比较疫情严峻的时候呢，我们希望大家把身体顾好。拄好伫寒假和春节期间，市府提供予5间国小将近7000位学生来使用，只要有手机都会使随时运动。我觉得非常好玩，因为这个可以不用到一些舞蹈教室啊，或者是要自己听音乐自己跳，可以在这样子直接对荧幕跳，觉得这样子非常好。在疫情时代，有这种智慧运动科技，予囡仔和大人拢会使透过运动来提升免疫力。